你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哦，大家好，我是住在新竹县竹北市，我是陈永清，我是从事版画版画的创作的部分，跟创作20几年了。然后因为版画是我的兴趣的部分，基础方面呢，我是从小就喜欢绘画的。那我在版画创作以外的话，其实我还有正常的上班的工作，正常的工作。那是我是用业余的时间，然后来从事版画创作，然后从1994年就开始接触版画，然后创作到现在，应该算是已经有差不多20来年的时间。那其实我从小就喜欢绘画，然后从国小就画是喜欢绘画，然后对于绘画的部分就是也很蛮执着的。你是1994年踏入，那你那时候跟工作不会相冲突？就是利用那个下班时间的课余的时间，就是说下班时间多余的时间的话，我就都开始接触绘画的部分。对，因为我从小时候的话，就是喜欢绘画的部分，就那刚开始是画水彩的部分嘛。那到国中，然后国中的话也是在课余以外的话，就是利用时间的话，自己来绘画，喜欢画画的部分。那从小志愿也是想要当一个美术家，因为从小我们小时候的话，像我的志愿的话，我们那时候我小的时候写的我的志愿的话是当一个美术家。那这个也是我一直的梦想，一直想要去实现的一种那个志愿的部分。那在我读书完以后，就是说上国中、高中到大学毕业以后，这段时间我还是一样，都是当协议股长的部分然后有一次我就问教官说，可不可以说我不要当协议股长，可不可以当班长？可是教官说，你还是一样当协议股长，因为大家都选你当协议股长。那从小从这样的状况下，然后一直到当兵回来的话，然后我找一个正式的工作以后，然后课余的时间，就是说下班时间的话还是一样，对于美术方面还是一样没有忘记，然后还是一样一直在找寻我的梦想的部分。那这样的话虽然是很辛苦，可是都是为了自己的理想，然后一直在默默在一个努力之中。那因为的话，在台湾的话，就是说从事艺术创作者的话，都是相当辛苦的，因为他们没有经济来源。那一个家庭如果要维持一个经济来源的话，势必一定要你有一个正常工作，然后利用那个下班时间的话，才是找自己的喜欢的兴趣来制作的部分。那这个是其实方面在台湾的生活领域里面，真的是艺术家的创作真的是相当辛苦。为了自己的理想，自己的喜欢的这个志愿的话，就是说你还是要你再辛苦都还是，我是认为说这方面执着的创作是很值得的。在于那个我在以那个下班时间的话，利用下班时间来学习绘画，然后一方面可以舒压哈，如果工作上有一些不如意的话，可以靠这艺术的创作的话，可以舒缓你的情绪的那个起伏的波动。这个其实方面相当重要。在目前现今的社会里面哈，有一些人都只知道说在工作上。可是他的舒压方面，有的人是听音乐啦，有人是打球啦，有人是去跑步散步的部分，这个都是很好的舒压方式。那因为看个人的舒压的那个你喜欢的是什么？那有的人就是在打电脑的部分那有的人不知道怎么去舒压你的情绪的话，会造成你的情绪上面起伏相当大。那就是不是很好的一个出口的部分所以说，我是建议如果可以从事一些艺术的创作，或是说听音乐啦、散步、跑步的部分或者打球的话，在舒压你的情绪，你的人生过得才会比较快乐一点。往往有的人就不懂得舒压就造成说他
它的 EQ 控制的话就不是很好。所以说，我认为说一个舒压的管道是很重要。那我是喜欢绘画的，在艺术方面的这方面的话，我比较喜欢。所以说，在课余的时间的话，我就喜欢就是说在下班时间，我就喜欢就是说会画图，然后利用假日啊，然后就利用那个利用晚上时间，然后我就自己来做一个美术的创作的部分。那你创作的时候灵感都大致来自哪里？其实来自的话，大部分创作灵感大部分都是来自于那个你的亲身的体验的部分。譬如我的作品里面有一些作品是记录台湾早期的一些农村的生活，像有一张是儿时的爆米花的话，这个是说目前的现在社会上面是看不到的。那以前我们那个捧米汤的时候是很多人说在庙里的捧米汤老板的话，在那个庙里前面那个广场的晒谷场的部分，在于那个农村忙完的时候，就是收割完以后，在农村的那个庙里前面，然后摆一个那个爆米花机哈，那老板的话是在那边，然后我们有时候小时候的话就拿着米，然后去那排队，然后排队的话，那个爆米花那个声音会很大，有的人都会捂着耳朵，然后的话就是会又惊喜又害怕，那个声音相当大，所以小朋友的话都是捂着耳朵来那个来等待那个爆米花香的味道。那个就是说一个目前现在社会上里面看不到，那时候是农业社会的话，我们大家可以享受那种天伦之乐哈，就说一种很好奇又很惊喜，然后又闻到香味的地方，没有像现在社会上比较。现在社会上的话，我们的物质享受相当多，所以要到哪里都可以吃到很好吃的东西。可是那时候的话，就是说爆米花对他们来说是很奢侈的一种那个一种零食哈。那至于的话，那时候的情感的话，真的相当不错。对。所以说我的一些灵感都是起自于台湾的那些早期的农村的生活。那有一些部分是自己的亲身体验的部分。那有一些作品是比较写实的，譬如说我们我有一张作品是湖口老街，那记录的话就是说当代现在目前的话，那文建会的话在那个我们的那个保留文物那个文采的部分相当花了很大的心力在这方面的。那我们的艺术家的话，希望能够把这个目前的话就古老的建筑物的话。文件会把它保留下来，保留下来的话，我们艺术家也可以，这方面的话，我们可以努力把它绘成一个作品。那些作品的话，可以记录当时在我们现在的时候的当时的那个我们的穿着的，我们的生活情景的部分，那都是很好一个艺术家，就是说，我们就要做一个那个把这个艺术的话，把它记录下来。记录下来以后的话，我们以后的后代的话，我们会看到当初的话，在于这个湖口老街当初的情景是这样子，那个风华再现就是说，我们以前的话，这张作品叫湖口老街的春天，就是说老街以后经过文建会的那个努力之下的话，我们把它改建成目前的话，有一种观光的那个性质的一个。很美的一个街道，那也是可以给人民的话，在追随以前老一辈之人的这个以前的生活环境跟度假的环境，其实这个都是相当不错，对。你在创作版画中有什么经验让你学到很多或者刻骨铭心的事情？在于版画方面，我们在创作的时候，它因为版画制作比一般的绘画还要辛苦就是因为其实这个方面的话，都是要经版画，其实版画结合了3种技法的部分，它有所谓的绘画，绘画，然后再来是工艺，再来是印刷，要结合3样的东西所以说它的制作上比一般绘画还要多7倍的时间的部分因为它要包括3种技法才能够完成一张好的作品。那在版画的创作里面，
我们可以看得到它结合三种技法的方法去制作。那在于它的制作上面是很繁复的。那我们就是说在制作的时候，你绘画好以后，然后因为画的方向是要颠倒的，是要正反面要先相反，因为跟印章一样，跟雕刻印章一样。如果说你刻的不对，你刻正面的话，那你印出来就变成反面的。那版画是借由于媒材的部分，借由媒材部分把它转印成在纸张上面一种作品。所以说这个版画的创作是我们绘画好以后还要雕刻，雕刻完以后还要做印刷，印刷了之后就是我们要印的时候是说要用先试印，试印不好以后我们还要再做一种修版的部分。所以说要完成一张作品的话，要花的时间相当多，一张好的作品。那如果说你在印譬如说我们有10个颜色，我们要印10次，10个版要印10次。那如果有一次印坏掉的话，就要重新再来。所以说它的技法技能方面是比一般的绘画还要多技法的部分。就是说，因为你看到一些艺术家里面，我们在国外的艺术家里面，他们在绘画以后，他们都会尝试做版画的制作。像我们的毕卡索，毕卡索也是他也有创作版画的部分。那米勒也是有，那夏卡尔也是，夏卡尔也是有做过版画。他绘画以后他有做过版画，都是这几个都是在以那个国立历史博物馆里面都有他展览他的作品，也有看到他的做版画的创作的部分。所以说，其实在以艺术，无论是版画或绘画的部分，其实他们能够融会贯通以后，他们的制作出来的作品的话，都是很美的。